可是你知道，我会变成今天这样，都是因为谁呀？都是因为你。在我最热恋你的时候，你离开了我，一去数年毫无音讯。我每天都在怎样的盼着你回来呀，我每时每刻又是怎样的担心你呀。可是你化名雪蚕发回电报，我每天听着电键的声音，我就在想，原来雪蚕就是你呀。这是你一意孤行不听指挥的理由吗？我知道这个理由在革命队伍中说不过去。可是雪雁，我会变成今天这样，真正的原因就是因为没有你呀。你对着党旗宣誓时的坚定，面对敌人严刑拷打时的坚强，你要知道，那绝不是为了杜雪岩，因为你是一名中国共产党员。我知道我做的这件事情让你看不起我，其实我已经听说了，你又重回曹家一次，并且生了孩子，你跟曹子轩的感情很好。可是我每天都想着你，我想着你，甚至听到你熟悉的脚步声和说话声音的时候，我都无法抑制我内心对你的冲动。因为你心里住着魔鬼。是，我就是魔鬼，我被魔鬼附身了。雪雁，只要你还像以前那样对我，我保证我不计较你的一切啊！我会一直对你好的，我会一直对你好的，我会找回从前的自己啊！雪雁，副市长，请你放尊重一些。首先我告诉你，我非常非常爱曹子轩，我也非常爱我的家人，我会竭尽所能去保护我的家人。所以我不会接受你任何感情。第二，作为我的战友，作为一名老党员、老干部，你真的走得太远。如果你再不悬崖勒马，后果相当危险。佩兰是一个好姑娘，别再伤她的心。文书凡同志，这次犯下了不知情誓不决意私自离营
轻敌冒进等严重错误，给我们医师的有生力量造成了无谓的严重牺牲，本应严肃处理，但是考虑到管树凡同志过去的表现，经事部研究决定给管树凡同志降职处分，由原来的医师副市长降为医师新兵团团长。宣布完毕。管树凡，希望你认真总结经验教训，努力改正，绝不重犯。